摔得稀碎的华为 P30 Pro 修好需要多少钱？我是修手机的刘哥，今天的话来修台黑龙江粉丝发过来的华为 P30 Pro。这台机子的话可以看得到，已经是摔得稀碎了。中框的话全部已经摔了变形，屏幕和后盖全部已经摔坏了。但是手机的话是可以正常开机的，因为屏幕的话还有显示出来全部都是花屏和线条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看看粉丝给我们留的纸条是怎么说的。粉丝说手机屏碎了，后盖碎了，中框弯了，触摸不好使，修完麻烦师傅试一下手机。那么既然主板会开机，那么整个维修过程就比较简单，就给它更换一套全新的一个中框后盖还有屏幕的话，就可以完美的给它修好了。我们先给手机进行加热，加热好了以后，我们先把后盖给它拆下来。拆开后盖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得到摄像头的这个位置的话已经是被摔得有塌陷了，摄像头的话照相功能肯定是受影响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先把挡板上面所有的螺丝全部给它取下来，接着我们取下挡板，然后把主板和电池还有摄像头这些全部先给它拆下来。接着我们找来我们这个全新带框的一个总成，先把主板和电池先给它扣上去，先开机测试一下看看其他地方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功能这些都全部测试正常了以后，主要就是摄像头有问题，然后其他的地方的话都还比较 OK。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再把剩余的这些配件全部给它拆下来，然后给它搬到这个全新的中框上去的话，就可以完美的给它修好了。所有的螺丝全部给它上完了以后，我们贴上我们这个保修标识，然后清理一下内部的这些灰尘。最后的话，我们把后盖给它完美的粘上去的话，就完美的给它修好了。如果你们的华为 P30 Pro 也坏成这样，你们还会继续接着维修吗？我们一起在评论区聊一聊。